请牧师黄晨光长老正道分享。他今天分享的主题是胜过忧虑，重建未来。赞美我们的阿爸天父，谢谢你让我们在这个网络上跨越一切的时空，我们能跟西方的跟东方的弟兄姐妹，中美的弟兄姐妹一起来聚会。主啊，我们感谢你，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我们在当中其中要高兴欢喜在这里问候穆林图牧师，也问候杨建平牧师，特别问候美国的弟兄姐妹，因为美国的疫情仍然很严重有很多的不同的意见也让我们的心很多的为美国的弟兄姐妹担忧愿主的恩典够你们用，也愿主自己的心意在你们当中没有拦阻的。我们仍然深深相信神在这个时候在美国仍然有他奇妙的旨意在当中，愿神赐给你们信心，让美国的弟兄姐妹面对这些的环境仍然有充足的信心到主面前来得着光得着力量。感谢神，今天我要讲的题目是胜过忧虑，重建未来。为什么要讲这个题目呢？我的心中是一直挂念在美国的弟兄姐妹也担心在中国的弟兄姐妹，因为我们听说第二波阶段的疫情会过来，会再来所以我要从以色列圣地向你们问安，愿神从锡安山耶和华所在的宝座向你们施恩。让我们同心做一个祷告。阿爸天父，我们谢谢你，我们知道你是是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是昨日今日直到永远不改变的主我们一生都在你的手中，我们终身的事都在你手中。我们知道我们活着一天就有一天的恩典，我们意志如何，力量也必如何。感谢你给我们足够的恩典，给我们足够的力量去面对一切的未来。求神帮助我们从今天的你的话语，我们能得着新的力量，新的看见，以至于我们能重建一个新的未来。求你祝福美国，祝福中国祝福你的旨意，你天国能临在这两个国家，成全你的旨意，奉耶稣基督的名。当我们要面对未来，我们真的知道今天我们说胜过忧虑，就是我们承认忧虑是真实的。现在我们看到面对后疫情时代每一个国家都要重建经济也要面对很多真实的问题也许躲在家里你不需要面对事业的问题当你要去的时候，你开启了工作，你发现你的公司你没有足够的那个商业的活动，然后你的公司没有订单所以我们不起步反而没问题，当我们起步的时候，我们面对很多真实的问题。现在这个世界很公平，就是资源本来多的，现在问题更多，没有资源的，从前一无所有的，现在包袱比较小。所以这个有人说我们现在是面对一个很公平的世界所以这个只是一个我觉得部分的事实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有不同的起步线，我们现在面对的这同一个起步，就是都在忧虑未来。我们过去所定下的计划好像现在都已经不能成就了，我们所有的事情好像不在我们手里。当人面对一个不可知的未来，他就会忧虑，他就会不知该怎么做。他有希望要重建未来，但是别人能同步吗？我自己该怎么做？该怎么依靠神？我首先要怎么去面对我的忧虑我该怎么面对我的忧虑？今天我要用神的话语，特别是登山宝训。当年耶稣基督
他面对门徒，面对一群跟着他们同行的，他们都不是富有的人，他们每天都面对真实的忧虑，他们不是财主，他们大多都是贫穷的人所以我相信登山宝训是耶稣基督在安慰他的门徒，鼓励他的门徒又像他一样有一个天国的孩子心，有一个活在神国度的那种感觉，不是为了每天的生活去忧虑，是看到神，也相信神是天父，能给他们够用的恩典也真的在这个关系当中我们能活出一种平安。所以我特别选了马太福音第6章的这一段圣经。这一段圣经平常我们会从25节开始讲到忧虑，今天我的感动是特别从22节开始我在这里读一遍这个圣经给大家知道，我要让大家能理解上文下理。耶稣基督在讲忧虑之前，他提出人为什么会忧虑，为什么会忧虑。耶稣基督在登山宝训当时这样说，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嘹亮，全身就光明；你的眼睛若昏花，全身就黑暗。你里头的光若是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的大了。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不是误这个就是爱哪个就是重这个轻哪个。你们不能要侍奉神，要侍奉马门。所以我告诉你们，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喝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生命不胜于饮食吗？身体不胜于衣裳吗？你们看天上的飞鸟，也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窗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多吗？你们哪一个能用心类比寿数多加一颗呢？何必为衣裳忧虑呢？你想野地里的百合花怎么长起来，它也不劳苦也不纺线。然而我告诉你们，就是所罗门极荣华的时候，他所穿戴的还不如这花的一朵。你们这小信的人野地里的草今天还在，明天就丢在炉里，神还给他们这样的装饰，何况你们呢？所以不要忧虑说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们需用的这一切东西，你们的天父是知道的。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的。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明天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我们从这段圣经可以分成大约3段来去分享我今天会问3个问题。第一个是人们为何忧虑，然后我们更应该忧虑的是什么，然后我们会问神子耶稣他是怎么样胜过忧虑的，他的方法是怎么样所以我们要分成3段，也分成3个主题去问去分享这段圣经。这段圣经我们从22节到24节这里提出2个我们会忧虑的原因。第一个是心中失去光这个就是那个22节到23节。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嘹亮，全心就光明；你的眼睛若昏花，全心就黑暗。这里头的光若是黑暗的，那黑暗是何等的大呢？这里耶稣基督指到就是说，你里头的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的大呢？我们有时候发现，我们不是没有机会，我们也不是没有方法去面对问题，其实我们心中突然间失去力量，我们有很深的挫败感，很深的不安全感，因为我们里面抓不住，我们失去信心，甚至失去盼望。当我们在忧虑当中，我们里面是黑色的，对光是黑的，感觉是没有光，
整个心里被忧虑所充满。为什么我们里面会有那么大的黑暗？因为我们有些抓住的东西抓不牢。什么东西是我们抓不牢，让我们心中失去光，甚至充满黑暗？通常指的就是耶稣基督在这段圣经在前面他说的21节，因为你们的财宝在哪里，你们的心也在哪里。什么是我们的财宝呢？就是带给我们有安全感的那些事情，带给我们是我们重视的事情。当我们重视我们的商业，我们的公司，我们在这个事情当中心中因为忧虑就会落在黑暗中。当我们的财宝是我们的孩子我们也会进入一种没法把握，我们没办法知道明天会怎么样，这是很深的焦虑耶稣说，当我们心中失去信心，对神失去单纯的一种依靠，我们靠自己就会变成黑暗。当我们在很多的环境的不顺利、不确定，我们尝试用有限的物资我们的能力去面对这个无限的安全感，我们就会落在忧虑，我们就在心中就会变成黑暗我们另外一个问题，我们为什么会忧虑？因为我们主权不清。什么叫主权不清呢？我们说依靠的究竟是什么？我们说依靠的是神还是马门？这里圣经24节他说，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不是误这个就是爱那个就是重这个轻那个。你们不能要侍奉神，要侍奉马门。马门在希伯来语是马蒙，马蒙是个偶像的名字。马蒙是指到一些人在手段，他们用一种不正当的方法，甚至他是势力小人很重视钱一种让人感觉瞧不起他的守财奴所以这里马蒙是个偶像化的财势。为什么耶稣不用钱财，特别用马蒙呢？因为他是希望我们知道财势是一种是像偶像一样会成为我们的主人。当你用偶像马蒙做主人，你就不能以耶稣以我们的神为主人。但我们怎么知道我在马蒙这个权势底下的？我们会忧虑钱财，我们会为这不够钱有很深的忧虑，因为我们会依靠钱财就有些人说我不需要很多钱我是一个很省的人所以我没有活在马蒙的权势底下。错，当你忧虑未来不够钱用，你现在不想花钱，你也在马蒙的这个权势底下。当我们把我们的未来那种安全感放在钱财上，我们就在马门这个权势底下。所以当我们觉得我们未来不可缺的就是钱，我们把一切的我们的安全感放在这个钱财上，我们实际上是错的。财富不是永远的朋友，会飞走的，朋友才是永远的财富。我们不应该把安全感放在钱财上。但是我们很多时候都不愿意去求别人帮助，我们不是不重视友情，但是我们只希望帮助别人，不喜欢别人来帮助我。这个是我们是一种很深的自卑感，也是我们主权不清。因为我们真的是天父的孩子，我们真的愿意让神为我们的主人，我们的主权是以神为主，我们就没有权柄去打算我们的未来，我们真的只能全然依靠主。这个是奴隶跟主人的关系我们若真的认神为我们的主人，他是无所不能，他是全无限的他来负责你每一天所需的他安排你每天要做的事情。若你真的认神做主人，你就不需要为自己打算，你就能胜过忧虑。
所以人为什么会忧虑？因为他把一些东西，他的财宝看重过于他的神另外是他主权不清，他不知不觉跟世人一样的那种价值观，认为我们要依靠钱财势力，我们才能活下去。实际上，我们能活下去，不是因为我们有钱财，是因为我们有朋友，我们有爱我们的人，也有我所爱的人。爱是一个很大的动力。当我们愿意真的去重视我们的朋友，我们对他毫无保留，他们也会对我们毫无保留。活在一种同行的爱的关系当中，人会充满动力。所以今天我们不去缺钱财我们看马云，他是一个疯子带着10几个傻子，他们彼此信任，他们互相帮助他们从零开始成为全世界中国最大的最有影响力的公司。所以我相信我们现在缺的不是马莫，我们缺的是信心，和我们缺的是朋友我们的伙伴。但是当我们活在马莫的这个权势底下，我们会自私的，为了安全感，我们会不愿意跟别人分享。当你不愿意跟别人分享及利己，你已经在马蒙偶像的权势底下，因为你重利轻友。因此我们若要活出一种利他，活出一种爱神爱人如己的生命，我们就需要以神为主。我们真的相信他是我们的天父，他是我们的主人。当你清楚把你的主权去交给他，你愿意承认你是神的仆人，你是他所爱的，你交出你每天的安排，你寻求什么是他要在你生命中要急着你来完成的。当你定清楚这个目标，你迈向这个目标，神所预备的一切的恩宠，一切的资源就会与你配合，是因为你先爱神，你愿意配合他做他的仆人。圣经应许说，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得益处。还有爱神的人，别人会认出你是爱神的，爱神的人会认出那些爱神的人，他们就会走过来与你同行。这个是我的经验，我也希望你们能清楚为什么我们会忧虑，因为我们心中在神以外有其他的财宝，这些财宝困住我们的心，把我们的心拉到黑暗中。当我们对神不够信心，我们就会黑暗了。这个黑暗是何等的大。第二个，为什么我们会忧虑？主权不清我们不知不觉活在这个世界的价值观里面，我们真的没办法活在一个爱的生命当中，我们没办法活在神的主权底下，以及我们每天为自己打算，我们为自己打算，靠自己有限的力量去面对个无限不可及的明天，怎么可能不忧虑呢？让我们进到今天分享的第二段的圣经，就是我们有一些更加应该忧虑的是什么呢？我们常常忧虑钱财，忧虑未来，但是有一些东西比我们耶稣说我们更值得去忧虑的，所以我们要从这段圣经学习如何化解我们的忧虑。这段圣经是6章25节到30节。这一段圣经是耶稣基督指着那个飞鸟，指着那个花，野地的花去讲道。日本的一个铃木大举一个和尚，他说这一段圣经是很有禅味的禅的味道破解我们一切的忧虑。什么是我们更应该忧虑的这里说我们常常忧虑的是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我们读一遍这段圣经。
耶稣说，所以我告诉你们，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喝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生命不胜于饮食吗？身体不胜于衣裳吗？你们看他这里耶稣在这2节圣经，他指出一个问题，就我们每天忧虑的就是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为什么我们会忧虑这些呢？因为我们每天我们认为有食物我们吃什么喝什么我们才能生存下来，我们穿什么是带给我们尊严，带给我们一个基本的一个人的尊严。所以你每天你早上起来你会吃什么早餐，然后你会穿什么衣服，这个是人最基本的一种每天起来该面对的问题。但耶稣在这里说，当我们他是面对那些人是没有吃没有穿他们是很缺乏的人，但耶稣在这里要点出他们这个忧虑是真的他们每天都面对这个问题，但是耶稣说有更重要的你需要去忧虑的，他就说生命不胜于饮食吗？身体不胜于衣裳吗？就是说你没有生命，你根本就不需要愁吃什么喝什么，那明天要死了，你就没需要忧虑。然后当你愁今天要穿什么衣服，你今天要穿什么衣服才可以留下美好的印象给别人，不会让别人瞧不起你。我们很深的忧虑就别人瞧不起我但是这里耶稣说身体不胜于衣裳吗？就是说你没有好的身体，没有好的健康，你再漂亮的衣服你都没办法把它穿好，对不对？你应该是说我买便宜的衣服，但是我有健康的身体，有美好的精神状态，我能把衣服穿得好看。所以弟兄姐妹，在这里耶稣说你要忧虑的是有没有命才忧虑吃什么喝什么。你要首先忧虑你的身体你要忧虑你的身体能否保持健康，你才去想到你要该穿什么衣服才好看。所以这里提出的2个忧虑，一个是生命的忧虑有没有足够的供应，能否生存下去。第二个忧虑是我有没有尊严，活得有尊严，我是否能让人尊重我。实际上这个是人最痛苦的，比死更痛苦就是失去尊严。中国人是羞耻文化，中国人很重视别人的尊重给面子，又没有面子活下去就没意思的。所以耶稣基督在这里提出人类最基本的2个更值得我们忧虑的，不是财宝，也不是有没有足够的钱谁是主人，我们更值得忧虑的是我们有没有办法生存下去，有没有办法得到尊严。耶稣他指着天空的飞鸟这样说，你们看天上的飞鸟，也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你们哪一个能用丝泪使寿数多加一颗呢？这里他点出飞鸟是什么意思呢？飞鸟是动物世界当中最勤劳的，每天都找吃，它跟我们人类不一样，它吃饱就玩饿了就去找吃我们人类是这样的，有一个月的储备，我们就忧虑第2个月，我们有1年的这个存款可以快乐安稳的1年生活，我们就忧虑第2年。我们有1年的10年的这个生活费，我们就忧虑第11年。中国古语有一句话，人无百岁人，却怀千岁忧。我们不单仅忧虑自己，还忧虑我们的下一代。中国人就是这样，特别中国的文化他们没有永生观，他们就认为我能活在我的下一代的心中名垂千古，留在他们心里就是永生了。所以中国人会忧虑很多。但是这里圣经里面说，你看天上的飞鸟，它不懂得种，不懂得收
都没法收藏，没法计算，没法计划。他们能依靠的只有天地的主，我们的天父。他们没有其他的方法，他只能单纯的依靠。但他们活得很自由，他们每天吃饱就玩玩就吃再找，不到死那天都是那么快活。耶稣希望我们相信天父看眼中我们比飞鸟更贵重，所以天父既然都养活飞鸟，为什么他不会养活我他一定有方法养活我，只要我承认他是我的天父，我相信我接受他是我的主，他会带领我去面对我生命中所有的难处最重要的，你跟他是什么关系？你认为他眼中你比飞鸟贵重吗？如果你相信你比飞鸟贵重，你就不要多忧多愁，就是飞鸟一样去依靠他活得自在，活在当下，活得自由。在这段圣经当中，主耶稣用一句话点出我们忧虑，我们是没有资格忧虑的。他这里说，你们哪一个能用烯类系手术多加一颗呢？就是说你们哪一个人能用你的忧虑，你的计划，让你的生命多加15分钟曾经英女王伊丽莎白第一世，她当时是一不落国，整个地球都有英国的殖民地。当她快要生命结束的时候她跟她的医生说，医生，若你能延长我半年的寿命，我就把我的帝国的一半给了你。当时他的医生就说，谢谢女王的好意，但是我现在连延长你15分钟的生命都没有把握。这个正正应了这段圣经所说的，你能用烯类使寿数多加一颗吗？就是说你像英女王一样的充满权势影响力，但是你也没办法用这个买15分钟的生命，那你说要半年根本不可能。所以让我们醒过来，我们真的有那么多忧虑吗？我们有资格忧虑吗？下一秒钟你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你能保证你明天能醒过来吗？我们真的没有这个把握，生命真的不在我们手里。有一个神的仆人他这样说，下一秒钟都不属于你，还在神的手里，还没给你，所以你没有资格忧虑未来的事情。我曾经是做青少年工作的，香港也有会考公开考试，每年到公开考试，很多的年轻人就走过来问我，王先生，主耶稣什么时候回来？他快点回来就好了。因为他们怕面对考试，面对公开考试，我就跟他们说，你们不用愁，不用睡不着，因为你不一定有命你的命不一定能留到考试那天因为生命不在我们手里他们不是爱主，他们是想逃避问题。同样今天我们都面对很多烦恼，你就告诉你自己，生命不在我手里，我连生命都没法保证，我们为什么还为后天的事情忧虑呢？你们哪一个能用寿数用你的烯类使寿数多加一颗呢？所以当你忧虑的睡不着，当你面对千根的重压，你要把你的重担卸给神。学飞鸟，他们快活自在，活在当下，他们不为自己明天忧虑。现在明天是一个不可知的，然后我们人拿着今天的有限去面对明天的事情，我们当然会忧虑。所以我们学飞鸟，相信主今天的恩典是为今天的，拿好今天的恩典，好好的活在当下明天就把明天的求神给我明天有新的恩典，也相信我活的一天日子如何，力量也必如何，主必定有够用的恩典帮助我去面对明天。我们
处理了第一个忧虑，就是我们生命的忧虑，能否活下去，这个不在我们手里，我们就要处理第二个忧虑。为什么人会重视穿什么呢？因为我们每天希望留下美好的印象在别人的心里我们想留下一个好的印象，就是能得到别人的尊重。这个是很深的一种焦虑，很深的，特别有些人是自卑感比较重，自我形象不够的，他们会觉得别人的评价会让他很受伤。在这里我们要讲一个事实，当你忧虑穿什么，忧虑别人你得不到别人的尊重，也许是没钱，也许没有好的衣服穿，也许有什么很多理由，学历不够你不用忧虑的，因为你希望留下美好的印象，这个可能是不可能的。每一个人的心都是扭曲的像哈哈镜，我们当年香港有一种叫做哈哈镜，就是它是弯曲的一个镜子，总是把你照得很丑我们看到就会笑人心就像一个哈哈镜，是扭曲的，他不会看到真正的你，也不会承认真正的你，只会看到部分的你以便再传的去看你，然后他们永远不会照着真正的你出来，所以你就会生气。但是这里说你生气是多余的，对，既然别人没办法认识真正的你他也没办法传人来看你，你就不要生气了主耶稣怎么做化解我们的这方面的生气了他是说你看野地的花怎么长起来，他不懂得去纺线，他也不懂得去做什么劳苦，但是他所穿戴的连所罗门当年也不如这花一朵了。然后圣经这里说，你们这小信的人野地的草今天还在，明天就丢在炉里，神还给他这样的装饰，何况你们呢？这里点出小信的人你们身上神给你的是比这朵小花更精密，对不对？你本身就是个杰作，你不需要靠衣服来装饰你自己，你本身就值得你骄傲。我们常常觉得我们比不上别人，实际上神做每一个人都不一样的。神学家告诉我们，神没有用过同样的一个 model 去做两个人，所以你在神的眼中是独特的，是唯一的。所以我们不要去跟人比较，也不要求在别人的心中留下美好的印象，这个是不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不要去追求第一，你要做你的唯一，你要尊重你自己，你要欣赏神给你的优点神在你身上所给你的那个精密那个安排，那个设计一定比这个小花更多然后神要你去看看，神希望在你身上留下美好的很多漂亮的东西小草它的颜色是很独特的所罗门的衣服的颜色都比不上它然后我要告诉你，你的眼睛比一个最先进的一个照相机更复杂做你的身体的有很多的部分，你每一个细胞，甚至每一个毛孔你心脏能24小时在运动的，这些都是人做不到的，甚至机制是不可以这样做的会老化。但是你的身体，你的心脏可以用几十年甚至上百年，所以神在你身上已经有很多美好的东西在里面，所以让我们再去为我们的生命感谢神。这里我要讲我一个见证我曾经有一天很不快乐让我在看到那个树，看到那个风，我感觉树在摇摇，小花在路边很漂亮，我就觉得他们比我快乐他们好像在彰显神的荣耀，只是我当时很忧愁，很不快乐。然后
我感觉啊，好像他们比我更能荣耀神。然后我在往前走的时候，我看到一个人，他拿着一瓶啤酒在喝，他一只手长，一只手短，一个耳朵大，一个耳朵小，然后他脸很不好看啊，嘴是歪的，好像感觉就是一个很丑的样子，很丑的人。但他很快乐在喝啤酒。当时我就说了，我自己在跟你说，如果我是他，我就不愿意活下去的，那么丑。但是圣灵当时在我心中就问我，你比他漂亮，你比他帅高大，但是你快乐吗？我说我不快乐。他快乐吗？他快乐。我在想，为什么他快乐我不快乐？我拥有的比他多，我的高度，我的身材，我拥有的外表我手上我的朋友，我觉得很多人愿意跟我做朋友，很多人看到他都不愿意跟他做朋友。为什么我不快乐？因为我没有知足，没有感恩，我没有为了我有的，我去欣赏我自己。同样，今天当我们要靠衣服来装饰自己，实际上我们没有真正认识我们自己的优点。求神今天当我帮助我们，当我们要面对新的工作，我们就去面试。我们发现我们的工作，我们的公司，我们很多事情面对很多困难。我们首先要找回我们的里面的自尊，里面的 asset， 里面的我们的本钱。当我们面对一个不可知的未来，面对很多要创业，很多的事情从零开始，很多计划都打乱，我们真的需要回到我们里面。我们是神的杰作，神给你的优点，包括那个缺点，都是很重要的。优点能让你在事业上成功吸引人来与你同工，但是缺点能让你认出谁是你该同工的，谁是你的伙伴。弱点能让我们认出我们的同伴来。因为优点不需要再装饰我们的软弱才需要别人帮助。求神帮助你，要感谢神，神给你优点是让你事业有成就，神纵然留下缺点给你，是要你认出你生命的有限，找到你生命中不可缺少的同工队友，让你的生命能轻省。我相信神既然给那个小草小花今天长起来，明天就丢在炉里了神还给他那么多装饰，难道他对你他不会给你，他不会为你预备更多的计划更多的美好吗？所以圣经主耶稣说，这小信的人你因为小信，所以才会变得很多忧虑。所以这里主耶稣指着飞鸟让我们学习去自由的活在当下，指着那个小草告诉我们不要小信。你的天父他为小草都花那么心思去给他那么多设计美丽，难道在你身上真的一点神的心意，神的美好，神的全备的计划他的命定没有为你预备吗？有的，只要你去寻找神要透过你来完成的事情我相信做你与神对齐，你能活在他的旨意里，他所预备的恩宠，预备的人脉，预备的资源必定与你配合，因为你成为一个爱主的人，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一处。你愿意这样爱神吗？所以当我们在这个疫情过后，我们现在要开始面对未来。我们发现我们的经济我们的收入也许不够，我们面对未来，我们的公司，我们很多事情都给打乱了，我们可以靠什么呢？我相信我们真的只能依靠我们的神。特别在这个时候，你要放下身段，你要谦卑到神面前，承认你的有限，承认你的忧虑承认你的渺小，你才可以重建你的未来。所以这里主耶稣
我们要进到第三个主耶稣给我们的一个段落，就是他指出了我们为什么会忧虑我们然后透过飞鸟叫我们怎么样去胜过忧虑。主耶稣在这个第三部分，他有指出这一段圣经解决忧虑问题的结论。他用这几段圣经，就32节到34节，就今天姐妹刚才给我们读的圣经主耶稣提出的是我们所忧虑的不是一个基督徒该忧虑的，这些都是外邦人所求的。所以我们再读一遍这段圣经。所以不要忧虑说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这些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们所需用的这一切东西，你们的天父是知道的。你们要先求他的国，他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了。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在这里主耶稣说，所以就是因为上面所说的，你们就不要再忧虑忧虑这个所以主耶稣是讲话是有一个段落的，他是有个总结他看到我们都忧虑都是身外物，对不对然后他就说这些是外邦人所求的。那这个也是我们每天忧虑的事情，因为我们是有神的生命却活在一个外邦人的价值观里面，我们活在一个无神的一个世界观里面，我们是活在一个充满忧虑没有神的一个环境。我们不能唱那首诗歌，这是天父世界我们小孩子常唱这首歌，这是天父世界我们真的能相信吗？这是天父的世界吗？当你宣告这是天父的世界你就要相信这个圣经所说的，你们的天父，你们所需用的这一切东西，你们天父是知道的，你们的天父是知道的当你失业，你要拿这段圣经说，是的，天父是知道的。当你失恋，当你面对很多挫折，天父是知道的。你要相信我们的神是爱我们的。罗马书8章31节32节他说，神既不爱，神若帮助我们，谁能抵挡我们呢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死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吗？我们面对缺乏，面对忧虑，我们不要忘记我们是天父的孩子天父是知道的。主耶稣他道成肉身，一个人来这个世界，成为婴孩在马槽，他面对很多仇敌的挑战很多人的攻击。我相信他解决忧虑的方法就是他回到那个位置，每次祷告的时候他就说天父是知道的，天父你是知道的。主耶稣用这句话让他的忧虑交给神。圣经说，当将你的事交托神，并依靠他就必成全。所以我们的忧虑是因为我们对我们的身份不肯定，我们没有尽到主耶稣跟神的关系。所以这段圣经主耶稣说，你们的天父是知道的。愿我们用这句话来安慰我们自己，能用这句话来鼓励我们自己，鼓励我们身旁的朋友。当你现在我们不单只要胜过忧虑，我们要重建未来，还要帮助别人重建未来。当你面对你的弟兄姐妹，面对一个失去信心的人，你就跟他说天父是知道的，天父是知道的。所以就跟他一起祷告。我们不是去求神怎么帮助我，我们是求神让我们知道你会怎么样帮助我，我可以怎么样去配合你，我的神因为神一定愿意帮助你的，必然就愿意帮助你，只是你的心没有处理好你还没有够倾心去寻求他的心意。你若愿意寻求神要用什么方法帮助你，
神一定会指示你的。所以天父是知道，他就没有祈求以前，天父已经知道。当你要去面对问题，面对朋友失去信心，当你宣告天父是知道的，你就要学习陪着他一起去寻求天父的旨意。就神在这个时候他会怎么样帮助我呢？神会用什么方法帮助我呢？以至于我能用神的方法去遇到他的安排从他的旨意当中得到他为我预备的那个机缘，能解决我的问题。然后这里有第二个耶稣基督解决他问题的方法，他告诉我们，你们要先求神的国，神的义，这些东西就要加给你们了。主耶稣知道，当我们说天父是知道的，我们还是会忧虑的，因为我们面前那个缺乏是真实的，我们的生活的所需是很真实。他说你要先求神的国，神的义。圣经说，若我靠着就是说我靠着圣灵赶鬼，就是神的国临在你们当中。当我们愿意寻求把神的国具体临在，我们就要学习依靠圣灵，靠圣灵的大能去做去服侍人去做神的工。这样我们与神同工，我们经历神的国已经在我们当中，天国已经临在我们当中。这也是耶稣基督的天国观，不是将来才天国降临，是圣灵与你同工的时候，天国的荣耀就彰显在我们当中。还有这里说神的义，就是说你不只活在天国当中，也要活出神的义。圣经说你信神就是你的义，还有要活出神的义。神的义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要遵守行义才是义人。圣经说最大的诫命就是爱神爱人如己，对不对？然后耶稣还给我们一个吩咐，就是你们要彼此相爱，像我爱你们一样，就是给基督徒的。当我们愿意行出这三个诫命，就是我们愿意爱神尽心尽意尽力爱他。怎么说呢？就是给一切神要求的，但是你要求一切神容许的。你给一切神要求的，你是爱他，对他毫无保留然后你要相信你的神，你会对你毫无保留。你求一切神容许你求的这个也是我的经验。但我有一次面对很大的问题，有人就问我，你怎么相信你的神会帮助你？我们在以色列真的是无依无靠。我有时候就觉得我们走先锋的路，我们真的只能靠手上有限的资源接受神无限的挑战。我们相信他会按时供应我们。直到今天10多年，我们10年在以色列了，我们真的看到神是信实的。我跟那个问我的弟兄姐妹说，我说我相信我对神毫无保留，我也相信他对我是毫无保留。我把家人都带到以色列来了，把他们都献上了，我相信我对他毫无保留，他对我也是会毫无保留。但是我讲完这句话，我眼睛是湿了，有点泪光我真的是从心里相信我对神毫无保留，他也对我是毫无保留的。所以我相信我祷告的，我遇到困难，他会比我更焦急，他希望我知道他的心意，希望我有信心去求我需要的。然后第二个，我相信爱人如己，这个也是我们过信心生活的原则。爱神爱人如己，就把每一个人把他当作你的家人一样去爱他。你既爱他像爱自己爱家人一样，他也会把你当作家人。所以当我们面对未来，很多事情都不确定，我也不知道哪里找到我们的同伴，哪里找到我们的同工。我们真的需要学习爱神爱人如己，要彼此相爱。你需要的不是金钱，你需要的是伙伴，彼此鼓励的同伴。我们需要的是战友，我们真的需要是与我们同行的战友生死与共的
可以跟我们同生共喜所以这个我相信，若你愿意这样的先求神的国，依靠圣灵与他同工，你要遵行诫命，活出神的义，活这个爱的世界里，爱彼此相爱的团队当中，你们会更有力量去突破你的未来，胜过一切的忧虑这个是主耶稣给我们第二个点，可以面对未来不可知的未来，我们能胜过忧虑，重建未来。还有第三点当我们真的要去面对每天的生活，主耶稣就会说放下明天的忧虑，挑起今天的难处。就像这段圣经所说的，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就有明天的忧虑。主耶稣知道魔鬼会来偷走我们的信心，偷走我们跟天父的关系，取消我们的决心，以至于我们迷茫。我们越想到明天后天一个月以后很多事情，我们压得透不过气。我们人就是这样的，我们常常去插舵明天，想知道那个未来的事情，我们把很远的忧虑事情带到今天来忧虑。所以耶稣要我们知道不要为明天忧虑，那明天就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他不是说一天的幸福一天的恩典一天去用，他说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我曾经说你们在世上有苦难，但你们不要怕，我已经胜过世界了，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所以耶稣在这里告诉我们，你要放下明天的忧虑，因为忧虑不能帮助你更有力量去面对明天，忧虑只能改变你个人，让你更没有力量去面对明天，晚上都睡不好所以他说你要挑起今天的难处，就是处理好眼前你能做的事情。人为什么忧虑呢？就是一种 powerless， 感觉自己无能无助，没法掌控。所以你要做一些你能做的事情让你感觉你能把握你的生命。所以当我们面对很多忧虑，甚至有忧郁症的状态，我们要找一些事情是我们现在能做的，现在能进行的，现在能往前行能突破的。这里要举一个例子，就是一个动画的男儿当入樽这个是一个动画打篮球的，其中有一次的篮球比赛那个队伍他们在落后很多，他们所有队员都很怕，觉得会失败了。但这个队长叫做先度，他就讲一句话，我们先入一球，我们先打进一球。他把所有人的精力，所有人的思想集中做一件事情，我们先打进一球。结果他们反败为胜就从打进一球开始。同样今天我鼓励弟兄姐妹，当你面对一个很多问题，找一个你能解决的问题先去解决，找一个你能进行的计划先去进行。我相信神后面会给你更多的帮助。为什么要先做你能做的事情？因为当你这样开步，你就开始集中在这个事情里面，你就会放下其他的忧虑了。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先打进一球，愿你重建未来的整个计划，就从你今天能打进一球，做你能做的事情。英语说 do your best, God will do the rest， 专心做你能做的做你能做的，神会做其他的事情。所以我相信主耶稣这句话也是说，放下明日的忧虑，挑起今天的难处，让今天的难处变成你的挑战，还有集中你的精力做好一件事情，你就会有信心了。然后我相信明天遇到一个新朋友，一切的问题一切的机缘都会解决的。阿们。神要告诉你，他是为你预备一切的神，他耶和华以勒，他明天一定会给你一条出路的，你的意志会如何，力量也必如何这三条是主耶稣给我们解决忧虑重建未来的
一个方法，所以愿意你相信天父是知道的你要相信先求神的国，神的义爱神爱人如己，依靠圣灵你作为神的供应一定临到你身上。然后第三不要为未来太多的忧虑，计划好了就从今天开始做今天的事情，相信今天的恩典是为今天的，明日的恩典是为明日的，神一定会给你够用的恩典。求神祝福我们美国的弟兄姐妹，中国的弟兄姐妹，我们人生不是没有忧虑，也不是没有困难，前面会有一大堆，但愿意你靠着主耶稣给我们的真理的亮光，我们能找出我们的财宝在哪里在神以外有什么财宝，把它交给神，要认定他是你的主人，不要为你现在手中有没有钱忧虑，你需要的是朋友然后像飞鸟像小草学习神在身上一定要美好的计划，你比他们贵重的太多了。你要相信天父是知道的，相信神已经预备一个方案，就是爱神爱人如己，还预备着圣灵让你活在神的国度的荣耀当中。然后最后勇敢下决心，活在当下，过好今天，明天就会有恩的奇妙，明天就会有奇妙的事情会发生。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赞美你，谢谢你今天在我们当中释放你的话语，释放你真理的亮光让我们知道无论前面面对多少问题，我们要活在当下，或在圣灵的带领底下，因为凡被神的灵引导的，他都是神的儿子。所以我们今天要承认天父你是我们的天父，我们是活在天父的世界，我们相信一定要你有一个重要的事情要我们做，你一定要美好的计划让我们去与你同行。求神你帮助我们，让我们不单只不依靠环境，我们还带来环境的突破。就是今天高牧我们，圣灵揭盖，圣灵给我们足够的力量，让我们成为一个彰显你荣耀的人。这里在这个后疫情时代，让我们无论在中国在美国在以色列，我们都能靠着你加给我们的力量，凡事都能做，让我们不单只为自己而活，也为着我们身旁的每一个人而活，让他们都活在你的国度里凭着你给我们的真理，我们活在爱神爱人如己这个相爱的关系里面，让我们内心充满你的力量。也谢谢主，今天让我们有这样分享的时间，愿主纪念，愿主在我们当中为我们做耶和华以乐预备一切。愿神随听我们的祷告，祝福美国的弟兄姐妹中国的弟兄姐妹，给他们两个政府都有足够的智慧为我们的人民带来更多的未来的希望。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请牧师杨建平弟兄祝祷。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的慈爱，圣灵的交通感动引领，常与每一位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